6个。
二人请坐哦，不好坐下。这边有椅子。
对
换人吗？杀一组，杀一组，杀一组。13跟谁下？上的我说下的。他们自己第3班，他们说什么？他3班。好球！774万。
实正常来讲，你们没有那个哦，你要拿个东西让7示范，喊大声一点就好。
不要管。谁吃饭？我是不是3饭吗？这边是吃饭。等一下，现在是换人。7号3饭17啊，2饭，2饭。手抓我要吗？没有换人。张博。不是我时间怪怪的，还有一个人下来，后面第一场没有。等一下，7号、9号。加油！
2人吗？2人。
题吗？对，谁下？
一件事，如果没有过半场的犯规，现在剩20秒，要回顾24。如果过了20秒，就让他继续20秒，这样懂意思吗？直接写9。好来。16